像这样的街道趴车可不容易了。你看那个我前面那辆车是一个那个码表是绿色的，是可以用的，说明呢是需要给钱的。然后我这个车位的这个码表呢是红色的，就是说这个是坏掉的，是不需要给钱的。但是这东西要看你有没有被人发现，发现了的话就一张罚单，没发现的话就没有。我平常都停在我左边有个停车场，停车场之前呢是没有明确产权的，就是说谁来都可以停车。今年呢，我最近呢是明确了，这个就属于某某 building 的，我靠。然后我刚刚停在左边，然后被赶出来了。好，大家好啊，那个今天是2022年的12月9号，今天礼拜5啊，今天是中午的12点35分啊，今天是大太阳啊，哎呀，前2天这个下了2天雨，下得我烦死了。礼拜2、礼拜3下2天雨，然后礼拜4呢又没啥生意啊，今天估计不知道是怎么样，我操。如果晚上不忙的话，这个礼拜估计又要黄了。但是礼拜1、礼拜2还 OK 的。你看那个皮卡那个，你就可以把这个视频往后倒看一看，我左边迎面驶来那个皮卡那个挡风玻璃上那个雨刷那个地方是夹了一张罚单的。就是这个街区吧，就是特别不好，就是很容易吃罚单。然后那个这是一个短单子啊，大概也就是7、8分钟就到了这个短单子，因为也没有长单子了。昨天呢也是在附近送几个短单子，然后昨天是多云嘛，多云阴天。所以我也没有怎么拍啊。今天好不容易出太阳了，好像我看天气，我看我先报天气吧。天气今天晴天是6度啊，最高温度7度，最低6度。明天晴天，礼拜天要下雨，下个礼拜2、下个礼拜4可能下雪，也可能是下雨，不好说。反正下礼拜1、礼拜2、礼拜3、礼拜4可能要降温，最低温度到零下4度，最高温度4度、5度啊。但是差不多了吧，也差不多该下雪了，是时候了啊，非常近啊，就这条马路往右拐，过完这个红绿灯往右拐就到了，5块5 3.2麦，星巴克的。这可能又是一杯咖啡吧，是吧？一杯咖啡吧。好，那个我那个前几天看的那个后台有人留言问我一个什么问题来着，我忘了回了。我现在看一下啊。他说 Uber 平台送餐平台拒绝率在提高，接单率在下降，这有什么说法没有？没有什么说法，就是你如果是送餐的话，就我自己的感觉啊，没有很大的影响。如果不是客人投诉或者怎么样的话。这单9块6毛511.6买啊！如果不是投诉太多了，应该是我觉得没有很大影响的。你该送啊！你觉得这个价位不好，距离不合适，你就拒绝掉。如果你是送人的话，那就不行了。送人有一个什么5星好评，有一个分数在那儿，好像是低于4.9分吧，好像是4.85分，好像你基本上就不能送了啊。以前很严，以前我看以前2分的3分都有这样的司机去送，但是现在好像这个。比较严了，因为现在呢送餐的人越来越多了。我前几天碰到几个老外，他说我是 first time， 我说你第一次干这个东西吗？对，很多人干呢，现在已经基本上生意也不好，价位也不好了，现在基本上不好说了。所以说你要做这行呢，做一做兼职可以，我做这个全职我真心不推荐啊，真心不推荐。这是回复一个评论，然后别的就没什么了啊。今天呢天气报了是吧？时间报了，日期报了，还有什么记录的吗？今天好像没有什么记录了。还有聊啥呀？哎呀，有没有话题聊啊？我操，突然找不到话题了，我操。让我想想，然后我看一下，如果待会儿下午或者晚上就算了吧。7块05 7.7买啊，这个 Popeye 那个什么，等那个待会儿1点多2点多，如果有什么这个单子要送的话，我们再出来拍一下吧。啊，今天到这啊，拜拜。是往这边这个路口往右拐，对，差点就走错了。刚刚在我右边有一个那种厂区仓库啊，这俩傻逼埋着头说话，在驾驶室说话，就把车给开出来了，差点就把我车给撞了，我操！我这猛按喇叭，我操！这他妈的这是真是当然，知道吧？这路上的东西很多风险不是你能控制的，你只能控制你自己，你不去撞别人，防不住别人撞你，你知道吧？好了，现在是下午的2点55分，我现在在麦当劳啊，我取了一单，然后现在非常近，也就是7、8分钟，2麦左右。看这边油价啊，油价3块3毛9，哟，降了呀！我前几天加的油是3块4毛9，还是3块，反正加了40多块钱。我现在要往哪边走啊？我操，这导航又变了啊！前面往右拐。今天中午呢，哎呀，说是没单子吧，不停的来单子，但是呢，能做的不多。我差不多5单要拒绝3单左右，反正差不多只有30%、40%的接单率，也不是特别高啊。如果是按今天的这个数字来算的话。我刚刚在麦当劳取的一单是8块钱，是2麦多的。之前呢有一单是8块钱3麦多的，是那个温迪的，大中午1点左右吧。然后呢我一去，我操，全是人，停车场都停满了车啊，然后里面的人也在排队。我操，我算了，这单我就不接了，我把这单给 cancel 掉了。你知道8块多，你知道在这边要等多久吗？最少要半个小时以上嘛。我就把这单给 cancel 掉了。然后呢，我接下来的时间呢，又接到一单是24块钱。我操，你看这傻逼，你妈的这个也不知道看一下，我就这样冲出来了，我操！你转弯你慢一点嘛，你，哎呀，他妈的这把被这
那个24块钱11迈的，我一看，我操，他那个地方我不知道，我没去过，叫 Party City， 我不知道是干什么的。我后来在谷歌搜了一下，应该是卖一个卖那种聚会的产品的一个店。因为你看我们平常每一单都会列出里面的清单了，比如说你这个餐馆他买了什么东西，买了什么沙拉呀、披萨什么都有清单。但是这一单呢，这个地方呢，它没有清单。它上面写的1到5磅，我一看这个情况不对，1到5磅，我操，那个这也不知道是水啊还是什么东西，反正就是肯定不是食物了啊！我一看，我操，一看那个地方估计要不是送到什么学校啊，就送什么公司啊，什么搞派对的地方。我算这单我不接了，我就把那单24块钱11迈给 cancel 了。然后呢，再过了一会儿呢，又接到一单21块钱10迈的，21块钱10迈的，这单呢，哎呀。我当时为什么没接呢？我操！我好像给忘了，好像里面有一单是披萨，好像也是在一个很忙的一个Main Street 啊，也是一个很忙的 Main Street。我算了，那鬼地方也不好停车，我操！我跑过去来来回回，我操，这都烦死了。所以你看到没有？有时候你价位很不错，20多块钱，但是呢，你看距离很远，大概10迈以上的那种，那肯定不是什么好单子，你知道吧？那如果是好单子的话，肯定很多人都把这个单子给接了，都轮不到你了。特别重点说一下这个最近这个 Uber 平台啊出的这个，我操，今天犹太人又聚会了，这个好像是葬礼，我操，葬礼吗？好像是葬礼。然后这个最近一段是这几个月哈，Uber 平台出了一个新的这个东西，叫行程雷达，叫那个 Trip Radar。这个鬼东西吧，特别难用。我好不容易它需要你match，你match了之后呢，它也不一定能match到，就是不一定能连接到，你知道吧？有的时候能连接到。我前段时间有一个40多的，有一个60多的，我都没有，我明明我摁了，但是呢，它就没有连接到，说您的行程被其他的合作司机给拿走了。我操，我把我气的，我操，我明明想连到的连不到，不想连到的吧，跟我发一大堆，我操，我反正就是这个平台，这他妈的热狗了，我。然后呢，我要找到这个 Uber 平台在油管上的这个官方账号，我看一看这个，我就想在下面这个视频下面，我就想你知道叨逼叨几句，结果呢，Uber 自己也非常的聪明，你知道吧？也知道他有些事儿吧，只要一公布吧，会被很多人骂的，所以他把评论给关掉了。我操，你说这太鸡巴抖了，我操，他把这个视频平台给那个下面评论给关了。我操，本来我想上去骂他2句，我说你这个行程雷达就是个垃圾鸡肋，你能不能把这改掉呢？哎呀，结果人家很聪明，把评论给关掉了。你想投诉都没有门。好了，今天到这吧，今天也没有什么大的这个单子了，8块钱6迈，我天！然后我待会儿要3点多，我待会儿回去做饭了，然后做今天晚上的、明天早上的、明天中午的饭，然后明天中午呢又做明天晚上、后天早上、后天的饭。OK， 拜，就到这儿吧。你看这边这个油站的价格就是3块4毛3，拜拜。我现在停在这个路边上给大家看这个啊，看没有？9块5毛1，9.6迈，32分钟。然后我把这单给填走了，看这个行程雷达啊，这个行程雷达看没有？24块，你看使行程无效，看没有？就没了，很操蛋的，你知道吧？这个雷达最恶心了。然后没有，现在这个12块08， 15.1迈，这个不行，看这个，你看这个行程雷达5块5，6.7迈。然后我一问这个要match了吧？你看正在匹配，然后呢不一定能接到，你知道吧？非常恶心。你看，有时候转半天，哎，你看这个11块08，你看，半天，它正在匹配，就匹配不到你，你知道吧？就是这么恶心。哎，这个好了，你大爷的，你匹配到我还不去呢，我操！你看没有，非常恶心，你知道吧？我把它 cancel 掉，这个不停的在匹配之后呢，然后呢，哎，他大爷的，哎，非常恶心。然后我们现在往 Jackson 上走啊，你看又来了啊，看8块4毛9，7.1迈，你看又来了这个匹配的17块04 13.1迈，你看没有？有5个人在看啊，有5个司机看过了，你看此行程无效，看不停的在这个傻逼，你看没有？新的机会，你看都是这样单子，看没有？这个区域就是非常难，看没有？然后呢，我估计也没有人接啊。如果有人接的话，马上会出现一个行红字，他说此单已被其他的合作车主给那个取代了。你看此行程无效，超级傻逼。你看，超级傻逼的这个系统，操！我特意曝光一下，看没有？他24块钱30迈，我操他妈，这送什么鬼地方？我再关了吧，超级傻逼。你看这些行程，这个还行，但不接了。超级傻逼，你看看，然后你看这个雷达啊，你看没有？
他这边有一个，了解更多。死机了，他妈的！你看没有？死机了，死机了，死机了，不动了！操！你看，你看死机了，看没？你看傻逼耽误事儿，你看到没有？哎呀，妈批的，死机了。重启，没办法，你只能重启，看没？看9块03，8.1迈。哎呀，这傻逼！哎，妈很无语，你知道吧？看一下，又死机了。哎，什么玩意儿？这个破烂玩意儿！又来了啊！又来了一个15块钱18迈的这个啊，17块58.5迈286，这个怎么样？这286，算了，这个不接了，特别傻逼啊！此行程无效。然后我们往这边往右拐，超级傻逼，你知道吧？这有时候这平台吧，就是哎呀，要不说咱们司机没有人权呢，你知道吧？谁说话都好使，就他妈司机说话不好使。哎，但是司机又是操作员，我操，14块4毛7 9.6迈。哎，你说这事儿他妈多恶心，你知道吗？你看这个行程雷达是最恶心的，操，妈的他也不出什么好单子。你倒是有个保底单也行啊，比如说你这1个小时，你就给我16块钱，对吧？我在这一个小时之内，你给我多少单，我都做，是吧？超过了你也按这个16块钱1个小时算嘛，对吧？哎，没有，他非要跟那个要这司机来抢单子一样，我操！但是这样的安排是最恶心的安排。好了，今天到这吧，今天就是稍微这个曝光一下这个平台。然后我下次碰到了这样的机会，我再来叨一下。哎呀，好，今天到这啊，拜拜。